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大家好，我是陈碧纯，欢迎收看1月14号礼拜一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为了防止非洲猪瘟可能的威胁，台南市上午伫后壁乌树林举办盛大演习，包括防疫通报、消毒、掩埋等相关标准的作业。市长黄伟哲表示，除了宣示政府防疫的决心，嘛要让第一线的市场业者了解政府应变的作为，全力来配合。这班演习，咱参考中央锁定的各种灾情来应变，特别锁定鸦片市场发现疑似非洲猪只病死地，并且对中到整个市场内拢大量的疫情发生。经过紧急通报，马上行动，采样证实，并且全面扑杀，同时进行焚烧甲掩埋，中面逼真。动物传染病防治条例第20条规定，罹患、罹患或可能感染甲类动物传染病之动物，其所有人或管理人应依动物防疫人员之指导，及时扑杀并予以烧毁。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防疫人员正进行动物尸体的焚烧。离尸体再出中华掩埋途中，嘛拄到民众抗议的插曲，经过甲民众沟通以及警察公权力介入以后，才顺利进行。主办单位嘛希望借着演习宣传防疫参详作战，爱民众全力配合。以及演习结束，防疫指挥官市长黄伟哲甲镇内管理农委会副主委李推之拢表达欣慰。故事敌之不来，胜事无有以待之。我们希望做这样的超前部署，做这样的一个事前的一个演练，能够发生，能够找到其中未尽完美的地方，找出其中可能还有没有发现的传染途径，使得大家能够在最后万一发生的时候，能够有所这个准备哈。第一个阻绝这个病毒在境外，第二个就是阻断它在我们台湾可能的各种传播途径，第三个就是我们各个畜牧场自己所有的生物防治安全。这是目前全面在推动的这样的一个状态。那当然，后续的整个畜牧产业的升级转型，包含可能的整个厨余养猪的这个因应的对策，我们整个农委会都在研拟一个全套的方案。这班演习除了动员支付农业、环保、警察、消防以外，毛国军甲市地协进会等36个单位，要互相关防疫人员甲协力的单位拢清楚家己的角色。一旦真正发生疫情，就知影如何应变。台南新闻顾问及张伟忠采访报道。台南市长黄伟哲当选之后，第2选区立委的补选，在4号开始受理候选人登记。第一日前强调，绝对袂缺席的民进党籍陈小玉，会在10点先到民进党台南市党部办理退党，然后前往台南市选委会登记，确定投入第2选区立委的补选。充满政治理想的陈小瑜，因不满民进党中执会只依据2份咨询式的民调结果，就宣布征召前劳动部处长桂国文代表民进党来竞选台南第2选区的立委补选。伫14号，也就是今日上午，伊将资料来准备完成，到民进党党部来办理退党的手续。陈小瑜也来表示，伊选择退党是去互党内的派系所逼退，也表示伊绝对袂过来重新加入民进党。我想我这一次的退党动作和台南市议长选举有一点相同，都是被派系所逼，必须要退党。但是有一个很大的不同，就是我今天来党部办理退党的手续，也代表我不会再返回民进党。接下来，伊也亲身来到台南市选委会，以着无党籍的身份登记参选台南市第2选区立委的补选。陈小瑜来表示，伊是政治新人，嘛是无党籍的身份。伊认为家己胜选的机会并无大，但陈小瑜伊表示一定会坚持选到底，要让大家看卖啊少年人的坚持。无党参选，我自己知道要胜选的机会
微乎其微，几乎是零。但是我想要用这微乎其微的可能，坚持到最后1秒钟。我会坚持把自己该做的事情做好，因为对我来说，我现在才是正式站在比赛的跑道上。我之前没有参与过比赛，对，所以我会坚持到最后1秒钟，即使说胜选的机会非常低，用无党籍参选，我还是必须用微乎其微的可能，让台湾的年轻人还有社会大众看到年轻人坚定不移的信念。无党籍的陈小瑜加入立委补选的选战当中，佮加上民进党征召的郭国文以及国民党派出的谢龙介，这届的立委选战会当有其竞争将会相当激烈。台湾新闻王志豪采访报道。经过一病管制署确诊，台南市出现今年头一位境外移入的天狗的病例。虽然卫生局甲天狗的防治中心已经完成环境喷药啊，甲滋生源的清除，不过议员区里里表示，因为今年遇到暖冬，呼吁市府一定要加强防疫。议员区里里表示，台南市经过2015年天狗热的大爆发，虽然3冬来控制了袂歹，不过今年头一个境外移入却提前来到。议员表示，除了要注意暖冬，另外呼吁市府要加强防疫。在1月份，我们就已经收到有发现有一个首例境外移入的登革热的病例哈，是由一个从越南回来的这个外籍人士，他在发烧检疫站被那个采检为阴性。那现在是在北区的那个，他是住在北区。那所以呢，虽然说我们登革热防治中心在1月9号已经完成喷药跟滋生源的清除，但是呢，我觉得今年就是比较特别是暖冬，然后又在1月份就出现了这个首例，所以我们不得不来做这个探讨啊，是认为说不要说等到有病例发生哈，我们再来做这个环境那个清洁的一个工作，所以在环保局这边是不是今年？因为是暖冬的部分，是不是跟市长要回报哦？是不是先行启动第1期的这个喷药，然后以阻绝这个病媒蚊可能的产生？如果说有境外的病例过来的时候哈，我们还是就是高规格的一个看待哈，高规格的一个看待。那除了1月9号完成户内跟户外的相关防治作为，那我们在隔天1月10号的时候，跟议员报告，我们有去做防治以后的一个成效评估，那目前的话哈，少蚊是没有成蚊，那防治成效的话都是在控制当中。除了环境的喷药啊，加滋生源的清除，另外议员关心的还有7狗的清污问题。虽然市府环保局伫去年有编列开口契约，要来清除7狗的淤积，不过期程较晚，议员希望4月底进前会用的完成。对此，环保局前任技正陈信芬嘛表示，原则上无问题，因为过去只靠人工，现在有机器甲委外专业清洁人员的帮忙，7狗的清污工作正在缩短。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由议长郭信良、立委陈廷辉、甲议员陈义珍共同发起的募集民生物资，帮助弱势家庭过好年活动。今年结合订立爱心会、等家教纪念文化基金会等侪善心的企业，总共募集25000斤的白米、甲日常生活用品，估计帮助2500户的低收入户家庭。台南市订立爱心会对民国92年成立，平常时帮助弱势族群的丧葬加救济，然后剩落来的钱就买米来助贫。17冬来毋捌中断，近年来加上民意代表的帮助，募集民生物资，将伫这个月20号上午，伫北区、中西区、甲安南区来发送，预计将近2500户的低收入户受惠。我们募集的前面大家看到非常多的物资要来送给我们这些低收入朋友，希望说他们可以在过年前感受社会的爱心感受大家对他们的温暖。感谢咱这些爱心的人士来甲咱斗赞助咱这个登录爱心慈善会小弟伫遮代表着咱的爱心会感谢各位的关心啦咱拢起助社会，用助社会互咱的社会会当搁较大家当真慈祥、真祥和的一个社会再次来感谢各位，互咱这低落势的
家属当然过一个好年哦。订立爱心会嘛，特别感谢议长郭信良、甲立委陈廷辉、议员陈怡珍热心的募集。今年除了白米25000斤，另外还有罐头、豆油、沙拉油以及日常的清洁用品等，希望帮助家属离谱会用过一个好年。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台湾普利关怀协会举办的寒暑岁月围炉活动，12号伫龙山社区活动中心登场。除了青草的年菜围炉，佮送红包，而且佮安排免费的健康检查、家头门等活动，好让小朋友感受到社会关怀。负责社会上真侪爱心人士所捐出的蓝山钱，全数用伫咧弱势关怀事务上。台湾普利关怀协会连续3冬举办寒士岁末围炉活动，邀请弱势家庭、独居长者以及家友做伙食饭桌。伫现场嘛有安排医疗团队免费为参加民众做检查，也提供检头门等服务。为了让活动更较活泼，主办单位嘛邀请歌星现场表演，让参加的朋友拢会当感受到过年的气氛。每年我们在年底的时候，普利关怀协会呢都会举办这个围炉。那主要的对象呢是由社会局提供的一些弱势团体。那今年呢非常高兴呢，有很多的善心人士，包括我们林俊宪委员、林俊宪立委，还有我们蔡小薇议员也帮了很多的忙，所以我们的物资呢就更丰盛了。在这里呢，要感谢2位，也要感谢所有帮助我们的善心人士，在这里呢，给大家拜个早年，祝大家新年行大运，祝大家身体健康、幸福美满、平平安安。普利关怀协会由我们的理事长张慧芳小姐来主办这个活动，她每年都会来承办这个活动，将爱心回馈给我们的社会来捐赠一点温暖给我们的社会今天也祝福大家在新的一年新年快乐，大家阖家平安。台湾普利关怀协会今年嘛特别增加高雄地区的围炉活动，2场加起来邀请超过700位弱势族群参加。协会理事长张慧芳表示，希望透过寒士岁末围炉的活动，会当唤起大众对着弱势关怀，达到抛砖引玉的效果，号召更较侪人加入行善的行列。台南新闻张文忠采访报道。第看节马上倒来新闻现场。正确开启车门很重要，不然怎么开呀？下车要转头注意后方来车，再慢慢开车门。这是两段开车门啦，两段式开车门，两段式开车门，两段式开车门，因为很多要说也是3次。欢迎你和我一起来收看《非读不可》，台南爱读册。台南市美术馆的主体工程已经接近完工，预计1月27号会当开放试营运。上午美术馆特别举办落成下土仪式，本台记者伫会后嘛进入馆内，要带观众朋友早一步来欣赏这个台南市艺文界期待20档的艺术殿堂。台南市美术馆伫2015年12月动工，经过3档以后，现在呈现伫大家眼前的主体工程，只剩收尾就将完工启用。为了感谢土地付出，甲对在地心灵的交流表示道歉。南美馆特别联下赴会贵宾、工程营造单位、周边的里民甲境内业务，选定14号良辰吉日，邀请市长黄伟贴主席。共同办理落成下土仪式，场面庄严隆重。大家一鞠躬，再鞠躬，3鞠躬，好，礼成。
会中，台南市美术馆董事长陈辉东代表献酒，相当骄傲地表示，美术馆完工以后，除了是国际级的水准，更是上界亲民的艺术殿堂。将来各位再等不会太久的时间，我相信你们一定会感动。我们这个美术馆的成立，绝对是让大家会感觉到是一个美轮美奂，而且非常亲民、非常亲近市民的一个艺术殿堂。其中5月天接任1个月以后，台南市美术馆第27号就将诞生试营运，所以地数当中上界在意就是要请前市长赖清德登来视察。27号要来开幕也要来试营运这个有一些大家可以看到全台湾最漂亮最有这个内涵、最有外观都非常好的台南美术馆，就要展现在国人面前。在这边要祝福今天的谢土仪式圆满。下土仪式过后，原本打算开放参观的，结果临时取消。不过经过沟通，文化局长叶铁山亲自带本台镜头入去，后面将早一步看见大厅5层楼高上界特别的水性天棚，以各大12米的展览馆等大小空间。具备未来性加艺术性。那这个大厅其实大家可以往上看，就可以看到挑高大概有43米的一个空间。那上面有我们的碎形屋顶，那这个碎形屋顶是我们这栋建筑非常重要的一个特色，它非常的节能，而且底下还有一个所谓的玻璃天花，所以大家可以在1楼的部分就可以看到整栋建筑的非常漂亮的一个建筑形式。那5楼是我们的餐厅，那4楼是我们的办公空间，那1、2、3楼都是我们的展览空间。那我们的展览空间有12米高的展览空间，有8米高的展览空间。每一个展览空间都提供给艺术家最大的弹性，让艺术家可以去发挥他的创意，去做他的这些作品。离馆的所在地其实是1920年代日本新社，现在变成象征台南文化美学的新地标，以及艺文旅游的热门景点，相当使人期待。但新闻军及张伟忠采访报道。纪念释迦牟尼佛圣德，佛光山南台北医13号举办祈福法会，也至400位义工，为透早3点开始，煮了10万份的腊八粥，分享给台南市民甲有缘人。伫发布这几天，400位佛光山志工对13号早起3点天也未光，就开始无营，拄着星云大师特别调配，以8种古物象征8种的腊八粥。来分享给台南市10万有缘的人，希望这一碗一碗充满欢喜的腊八粥，会当温暖大家心灵。佛陀成道纪念日，我们特别以星云大师调配的象征8正道的8种谷米，再加上大悲咒水，熬煮10万碗的腊八粥，来跟台南市民及所有十方的有缘人结缘。凌晨3点起，我们400位义工就报到就位，大家齐心齐力，有的烹煮点做，有的分装，有的运送。我们希望这一碗一碗充满法喜的腊八粥，可以温暖大家的心灵。总主持满洲法师嘛引用星云大师的开示，要煮腊八粥当作一种身外修行，对当中还是做人做事的道理。星云大师告诉我们要把熬煮腊八粥呢，当作学习。其实这当中呢，是在让我们学习体会如何做人做事。同时，星云大师他也把他一生的修行体验开示我们说，佛法是欢喜的，佛法是阳光的，佛法是结缘的，佛法是报恩的。另外，佛光山国际佛光会同一分会嘛结合台南市妇女会以及台南幸福扶轮社联手举办腊八粥团温情的新春活动，
也请湖公山台南区的总主持满洲法师、天主教台南教区林格兰主教、职工中学王文俊校长、扶轮社社长陈素云，以及国际护工会中华总会理事蔡国华等贵宾共同庆祝。今天的主办是国际佛光会台南东一分会的会长王敬威，他是我们国际佛光会中华总会理事蔡国华理事，以及台南市妇女会理事长陈淑云理事长的千金。从他今天整个筹划活动这么样的热闹，除了腊八粥飨宴以外，还邀请书法家来现场挥毫赠送春联，更增添喜气。非常荣幸跟我们活得圣诞的日子绝缘，吃腊八粥。那我跟我们的住持，还有我们的蔡国华先生都是多年的好朋友，所以今天来这里祝贺大家。满洲法师带领大众让祈福法会，然后呢，也感谢台南区主教以及台南市妇女会各区的理事长。能大家共襄盛举啊！湖公山南台别院总主持满洲法师特别感谢台南区的护工人共同帮助，才当予腊八粥的响应欢喜圆满，也祝福全体台南市民拢会当吉祥。台南新闻张伟忠采访过的。新闻最后赶快来关心气象。明仔载是节分，有时好天的天气，温度19度到25度，袂落雨。海面平均风力6级到7级，上大阵风是9级。感谢你收看1月14号的中嘉台南电视新闻，我是陈美泉，咱再会。